大家好，很荣幸今天能够在这里见证楼渊先生和董董恩女士的订婚。我是本次仪式的主持人莉莉安，也是他们两个人的好朋友。是我自己毛遂自荐，成为了今天的主持，希望能给我的两个好朋友一个惊喜。谢谢大家。有惊喜。那么就有请我们今天的准新郎新娘隆重登场。 站在我身边的这位呢，就是今天的准新郎楼渊。大家说，今天的楼总是不是特别的帅气啊？帅！我们的楼总真的是一表人才，年轻有为。不知道有多少姑娘都想成为他的妻子。当然，站在他身边的这位温柔端庄的女生，也是一位优秀的姑娘。她就是今天的准新娘董董恩。 他未来呢，也会成为人人都羡慕的总裁夫人。那恩啊，在今天这个特别的日子里，我代表大家问你一句：你幸福吗？幸福啊！哇，这不就是价值七十七万的全球限量版钻戒吗？ 我们的准新娘真的是好福气啊！你看看这么大的场面，让你破费了。哎呀，只要恩恩高兴，你们满意就行，不破费。<laughs> 很感谢大家能够来到我跟恩恩的订婚典礼的现场。站在我身边的这位。 就是我这辈子最爱的那个人孩他值得这世间一切的美好。能够遇到他，是我最大的幸运。我也希望能够借此机会，在这么正式、这么有仪式感的现场，来弥补一下我之前的一个遗憾。我想重新给他求一次婚。你像一束光。

总有一天，你定会向我寻 束光，是温热,热的光。